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2023年4月初4，是受难周的第2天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71篇第1节到14节，以赛亚书49章第1节到第7节，哥林多前书第1章18节到31节，约翰福音12章20节到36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上帝的大快乐。不只是耶稣在面对苦难的时阵的态度，一般的人真困难了解。特别是讲到国外这项事，佫较毋免讲啦，会通接受的人真正是真少，真少。但是这个事既然是出自上帝的旨意，上帝自然就会去完成伊的工作。不过耶稣基督受难，却是一个稳定、享受落来的过程。虽然是苦难，却真做着上帝的救恩，因为这是上帝定义要爱完成的拯救。所以以赛亚先知安尼讲：上主对我讲，我的仆人啊，我要予你一项真重要的任务，我要爱你来复兴雅各的逐个支族，来带倒转来以色列的子民。我阁要爱你，成做万国之光，互我的救恩来普伫天下。以色列的救赎的神圣的上帝安尼讲，迄个受人藐视，为着万国所怨恨、受统治奴隶的人啊，君王要伫你的面头前起立来治伊，尊贵的人也要向你来跪拜。这个事一定会成就。因为以色列神圣的上帝选召你，上帝要持守伊家己的应允。基督要成做这个世界的光，要成做世间人的真强。但是世间人却是非常的无明白，也无愿意来接受。因为安尼，当希腊人来求见耶稣的时阵，耶稣就佫预言着家己的受难。然后耶稣就安尼讲：光伫恁的中间，佫无偌久啊！恁应该爱趁有光的时阵，继续来行，免伫黑暗来追赶恁。因为伫黑暗中行的人，毋知影伊要去倒位。趁着恁还佫有光的时阵，就爱来信这个光，通互恁成做光明的人。上帝互基督成做世界的光，并且互世界的人，因为对这个光也成做光明的人。并且也成做世界的光，安尼的救恩，也就是因为上帝的大快乐甲智慧，这是人真恶得理解的事。亲像先知安尼讲着：上主讲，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，我的道路毋是恁的道路。就亲像天悬过地，我的道路也悬过恁的道路，我的意念悬过恁的意念。因为上帝赏赐耶稣基督来成做世间人，借着耶稣基督死伫十字架的救赎。这种的救恩，对一寡无明白的人来看是愚妄的。
但是迄是因为因袂当明白上帝的智慧。保罗伫互哥林多教会的基督徒的批中间安尼讲，基督死伫十字架顶的信息，伫遐个惊灭亡的人来看是有误的，对于咱这个得救的人来讲，却是上帝的大亏难。因为圣经讲，我要来摧毁聪明人的智慧，我要废除来遮个博学的人的学问。基督是上帝的大亏难甲智慧，一般毋相信的人是无法度理解。保罗又佮讲，若安尼聪明的人伫倒落，博学的人也伫倒落，世间人真牛变的人伫倒落。上帝已经互这世界的智慧成做牛戆啊！上帝运用伊的智慧，互世间人袂会当借着伊家己的智慧去入捌伊。相反，上帝决定借着咱所传迄个牛戆的信息来拯救信伊的人。有关智慧的事，保罗伊有更较明白来讲着。犹太人要求神业，希腊人追求智慧，咱却是宣扬受钉十字架的基督。这个信息是犹太人看起来是侮辱的，伫外邦的人看起来是轰动的，但是伫蒙上帝选召的人的眼中，无论是犹太人或者是希腊人，这个信息是基督，伊是上帝的大亏难，上帝的智慧。是啦，上帝的智慧是无法度用人家己抓做有智慧的方法来了解明白的。咱也引用着以赛亚书先知的话，讲着上帝的旨意悬过咱的旨意，上帝的意念赢过咱的意念。保罗也讲，上帝的牛戆赢过人的智慧。圣经安尼讲。因为所谓的上帝的牛戆，总是赢过人的智慧；所谓上帝的软弱，来赢过人的坚强。兄弟姊妹啊，着爱记得上帝呼召恁的时阵，恁是倒伫一种的境况的内面。对人的观点来看，恁真少是聪明的。恁真少是有气力的，恁是处伫倒一种的情境的内底，真少有高贵地位的。上帝偏偏拣选世间人所认为牛戆的，来互聪明的人感觉见笑。上帝拣选世间人所认为的软弱，来互坚强的人感觉见笑。上帝也拣选世间人所轻视厌恶、认为无重要、无影响的，来推翻一向被认为重要的。互人伫上帝的面头前无通好夸口，但是上帝互恁通得到甲基督耶稣来联合，搁互伊成做咱的智慧。借着伊，咱通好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，成做上帝圣洁的子民，并且得到自由。就好亲像圣经内底所讲的，什么人要夸口，就应该爱夸口主的作为。基督的救恩，上帝的气力甲智慧，这个智慧真好得了解，
但是对伫接受基督救恩的人来讲，这并毋是一个真困难的事。诗篇71篇第1节到14节，上帝啊，我倚靠你，求你互我永远袂拄着见笑。求你照你的公义来拯救我，透放我。求你按耳孔听我，救我。求你做我徛起的石盘，互我通时常伫遐。我已经决定，你已经决定要救我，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我的堡垒，我的上帝。求你救我脱离歹人的手，脱离不义甲残忍的人的手头。至高的上主啊，你是我的仰望。对我少年的时，你一直是我的倚靠。我伫胎年就受你扶持，互我出老母的腹肚是你。我要不时来称赞你。真侪人看我做奇怪，毋过你是我坚固的避难所。我的喙充满对你的称赞，规日规夜光互你。我年老的时，求你毋通放杀我；我的气力衰烂的时，求你毋通离开我。我的对敌议论我，当等要害我的性命的人在参详，讲上帝已经甲伊放杀。当来对伊，来掠伊，因为无人要救伊。上帝啊，求你毋通放我远远，毋插我。我的上帝啊，求你赶紧来帮助我。愿控告我的人拄着见笑灭无，愿计谋要害我的人受凌辱闹亏。毋过我要时常仰望你，要一直称赞你。感谢上帝赏赐拯救的大气力，互一切相信的人，包括阮，拢会当蒙恩得救。求主帮助阮注目来看耶稣基督，互阮会通对生活的中间荣耀基督的性命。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性命求，阿门。